如果你以前是嫁中国人，你离了婚，你再嫁一个中国人，他们可以接受；你嫁了黑人，再回过头来嫁中国人，中国人是不接受的。中国女高材生不顾父母劝阻，执意要嫁给黑人男友，结果在非洲遭受到了婆婆和小姑子的百般折磨。金宝莉忍无可忍提出离婚，随后带着混血儿子回到中国。可惜回国后的生活并没有幸福到哪里去。金宝莉的父母见到黑皮肤的孙子，丝毫提不起疼爱之意，而因为儿子肤色的不同，母子俩无论走到哪里，都会遭受到周围人的指指点点。他在路上的时候，他就会觉得很不舒服，因为很多人都在看他。他说为什么很多人都在看我？我就回答说因为你很帅啊。他说不是，因为我跟他们不一样。孩子心里跟明镜一般，他知道周围人会偷偷嘲笑他的长相与肤色，长此以往，他的内心变得愈发敏感且自卑。为了让儿子健康成长，金宝莉一咬牙一跺脚，决定带着儿子重新回到非洲生活。重返非洲后，金宝